每当我回想起坐在这家酒店的玻璃前，我都会思考，这究竟是一个画框，还是一扇窗户？我为什么如此向往一座远方的小岛？或许这一次我在这里找到了答案。隐岐群岛是由于火山喷发而形成的岛屿群，这里也是古代日本天皇贵族的流放之地。古代日本信奉，若是天皇暴毙，则会为京城带来极大的厄运。那么一座避世且物产丰富的小岛，则成为了绝佳选择。而当时间来到现代，流放不再能够成为一种刑罚之时，原岛安头，我们又为它赋予了全新的含义。有一个不太好的消息，就是我现在发现，在距离我们入住安头之前，这个天气怎么又变阴了？明明上午还把我们俩晒得不行，结果现在突然给阴天了。太阳呢？它去哪儿了？安头分别在海边矗立了别馆跟本馆2栋楼，一栋是现代极简，另一栋是日式居家。安头以原岛为名，而岛屿又像是一座座漂浮在海面上的巨轮。本馆的公共空间看得出有年头，但干净而明亮。新盖的别馆则用了更加简单干净的线条来构筑整个建筑。For rental as well. Okay. So if you would like anything, just call us on number 9. Okay, I see. Okay. 进入房间之后，我情不自禁地哇哦了一声。有那么一刻，我不知道该如何描述自己面前看到的这扇窗户。岛上的天气真的太多变了。如果你看过我上一条视频，就会知道在这几天里，我像时空穿梭一般体验了不同的天气。然而当我坐在这扇窗前，我又该做些什么呢？在这一个下午里，总共有6艘船经过了我的窗前。我会努力着向着每一艘我看见的船挥手。我也在天空中寻找着每一片有趣的云朵。当阳光从不同的角度进入，它又会变换成另一个不同的样貌。待在这里最重要的事就是停下。酒店的手册会建议你远离一些通讯工具，睡觉的时候不要拉窗帘，让自然的光线唤醒你迎接全新的一天。房间里还有一个面积非常大的阳台，它的重点依然是你面前的那片海。房间里还准备了一套做咖啡的器具，你可以从磨豆子开始，自己动手冲一杯咖啡。有些时候让时间慢下来，可能就是这么容易。他们的这些平面也都做得非常漂亮，整个的排版看着也都特别舒服。同时酒店还在房卡的夹子中留下2张明信片，看得出来明信片的图案都来自在当地的摄影。同时我们住的这间房从一进门开始，我就察觉到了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包括它的开门方式和这个浴室。这房间应该是一个无障碍房间，所以它这里没有做干湿分离。浴室的窗景看出去也非常的漂亮，百叶窗为这里增加了独特的光影感。在这间客房中，你几乎看不到任何装饰。安头在手册中写道，当建筑整体没有过于繁琐的设计，反而会突出周围的风景。在去繁就简后，你会发现真正重要的事情是什么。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空间当中，你可以用直觉感知一切。比如说推开这扇门，你就可以听到大海的声音。下午4点，酒店有一个叫 Anto Work 的活动，我们将会跟工作人员一起从酒店周围散步到别馆1楼的休息区域。我们将会从一块化石讲起，了解这座岛的来历和生物的演化。在这里还有一个迷你的地质博物馆。有的时候我们需要让时间过得不需要那么有意义，我们需要闲逛，我们需要漫无目的，我们也需要停下来阅读。我们需要美食，需要刺激我们的味蕾，我们也会需要一些惊喜。哇哦！哇哦！我确实没有想到，
我没有想到会在这么遥远的小岛上有一位来自斐济的厨师为我带来了一份不输东京豪华酒店的晚餐。我也没有想到一家我以为是没有服务的民宿，却几乎也可以称得上是一家全服务型酒店了。到这里我也突然明白为什么这里会有来自斐济的厨师，为什么会有来自泰国的前台接待。这里明明是一个以流放出名的小岛。这家酒店用着它不大的体量经营着超规格的公共空间，他们如此遥远却为身体不方便的人做好了准备。或许这座小岛也告诉了他们要为环境做出努力。早餐跟晚餐在同一个餐厅，看海应该是不会腻的吧，因为大海的每时每刻都是不同的。早餐的出品和这家酒店一样简单淳朴，不含早的话也可以去隔壁的港口吃一份。这个岛也没有我想象的那么荒无人烟啊。记得去看海，去看稻田，去看空无一人的神社。这家酒店不会是我来这里的唯一理由。